那今天的确很精彩哦。那我们是不是花点时间？大家有没有问题呢？这个我补充一下哈，就是说，因为今天是第一堂课，所以我们会讲一些比较概论方面的。那下一次来的话，我们就实际的进入第一课的那个第一章的概论逐渐的进入哈，以后再来就是逐步的要深入。文思把那个佛法法义的这些先文思有正知正见之后，那我们再来就是要进入实修实证。谢经理他也跟我提到，就是说可以的话，我们大概上2个月左右，我们就有来一个那个实修的这个课程。那这看大家的需要，可以最好是这样，因为我们有文思之后，然后进入实修，然后有一些体悟之后，然后再来文思，那个深度又不一样。所以我们希望说这一门课不是一门学术的探讨，不是一些知识之间的传授，而是真的是让我们来了悟宇宙人生的实相。真的是要迈向究竟解脱，那我们大家一起来努力，一起来配合，好。那以后上课的时候哈，大家有问题的时候，你当场就要提出来问，你不了解的地方，对法义不了解，或是你上课有听不懂的地方，你要提出来问，那这样的话，大家一起来探讨，把种种的疑解一的厘清澄清，所以。佛教佛陀从来不是要我们去迷信，我怎么跟你们讲，你们就怎么信，你们就只要信就好，不是这样的，他都是让我们去存疑、去求证。佛陀所跟我们讲的，包括我所跟大家分享的，如果你不能了解、不能接受的，没关系，保留，然后去求证，除非经过你的实际的去求证、去体悟到，你才相信，不然你不要迷信。不要盲目相信，所以希望就是说，大家真的要有这种科学家的这种求真求证的精神，打破砂锅问到底。OK， 好，我们谢谢。那这样子，因为大部分可能是已经确定要上了，那可能就是有些有一些问题的，要不要提出来呢？我征求大家意见。或是到此结束，有意见吗？有意见的，我们给3个问题好了，好不好？尽量在9点之前结束，好不好？那有问题的提出来。不是到10点半，我都跟我老婆讲10点半，我待会那我给你请吃咖啡好了，用吃的。这样再说明一下因为有些是比较严的。那刚才我也讲，就是时间问题上，我们现在目前是6点半到8点半。那也有一些同仁的亲友，就是希望说能够6点4列了我征求大家意见了可能有些是比较严的，重点的同仁大概没有问题，甚至有人说要6点，但是有些比较严的，我们是不是大家互相包容一下？怎么样？6点半继续吗？还是说到6点，或是6点15？6点半还是6点半好了，去吃个饭，这个散步，这个实际去禅修一下嘛。像我们这个9点那个，现在算很客气的。以前跟那个严老师到新店那边一弄都11点、12点了，甚至这个整个晚上都大家就谈论佛法了。所以用这个应该用，刚才郭老师也讲了尽量用生命力，或是要用专精神的这个心力去投入，我想得到的会好一点。要不然你想说8点到了，8点半到了，赶快又要赶第2场，那这个好像你要得到东西好像不是这么容易啊。那我们现在好不好？有到9点有问题的我们提出，因为毕竟大家都是第一次嘛，可能你有一些其他的问题，我们提出来，我们请郭老师给我们回答一下。如果有什么问题，那不用客气老师请问净土是有分为唯心净土跟唯识净土。像说佛什么，像弥陀经讲的，假设真的要弥陀因地所成就的西方极乐世界，对不对？那地方也是毁灭将来道也是一样的毁灭。如果你们新人没有真的解脱进入那个涅槃的话，我看还是一样。我现在举个例子来讲了如果说你觉得台湾不好，你觉得说台湾是好像个很纷乱，这样觉得说台湾很不好的地方，那我移民到其他国家去。你在台湾，你没办法
安心的话，你到美国你就能够真的安心吗？你的那些内心的苦闷、那些不安，你到美国就解决了吗？以此类推。哦，那西方净土的思想是在这边产生的，在这边产生的，是佛灭后500到700年之间所酝酿出来的。为什么会产生这种思想？刚才我们有稍微介绍，因为一方面这是一个文化大熔炉的转变，好，再来就是说这个地区，所以我刚才有跟大家提示一点，就是说这个地区他们是属于什么民族？游牧民族。游牧民族，他们心灵的空虚以及飘忽不定，他们需要一些简便的方法，以及一些能够保佑保护他们的那种神存在，包括说，因为他们这一生好像就是飘忽不定，觉得让没办法真的让他们安定下来，然后他们也寄望来生能够有更好的，所以佛教的这些化俗的法师，这叫做化俗了那个。有些法师为了要通俗化，为了要适应这里地区民众的需要，所以就只好一些蜷缩。但是慢慢的演变到后来，整个净土思想都形成。那后来人不知道，就往往容易以方便为就近，这样知道吗？所以西方净土思想是在这边所酝酿形成出来的。这方面的印劳，他在《禅宗与净土》那一本书里面有做一些比较具体的交代，大家可以参考。还谈到这一点，我有没有问题？西方极乐净土是不是老师讲的方便的四净土？那真正的理净土是不是我们要追究那个涅槃寂静那个自性佛的那个？对，对，是这样吗？对。谢谢老师。哦，所以西方的这个净土就是一些方便，就像我们刚才讲，就是说，我们要鼓励他们这样的一个游牧民族，大家来闻法嘛，大家来修，所以会有一些权说方便让大家来。但是来之后，最初的这些真正懂得究竟法的这些法师来之后，他会告诉他们，让他们慢慢的稳定下来，让他们机缘渐渐成熟的时候，一定会告诉他们究竟法，一定会告诉他们真正的净土是在现在，在这里。我们内心的净化才是真正的净土。涅槃世界不是在他方世界，而是在我们内心身心的我们的心的贪嗔痴的止息呀。是我们涅槃世界是在我们能够去了悟宇宙人生的实相啊。当你能够了解这些实相，那么你就不会再向心外去求法。但是你要到达那种情况的话，这个就像说，小孩子他需要一些依赖，需要一些鼓励。但是当你渐渐长大的时候呢，一定要是训练你要独立呀，靠自己呀。你不能靠你老爸一辈子啊，对不对？所以这就是说，有全说的方便，鼓励你成长，到一个情况，一定要让你，这个是佛陀所讲的，自依止。你一定要回到自己的身心的净化，要回来依靠你自己呀，不要向心外去求啊，不要去依靠心外的某某神、某某佛啊，哦，这样你才不会随着境转的。你真正的涅槃解脱，它一定是要回来自依止。你对自己，刚好今天我们社长有提到的，你今天相信他，明天会相信我，后天你会相信你自己。
到你真正了解佛法的时候，你就能够回来自一止，因为你贯穿宇宙一切的现象界，都不离这个三法印，所以你不会心外去求法，所以那你这个自一止，你回来到你内心的宁静，回来到内心的贪嗔痴的这些自己，那你回到这个就是你一定要彻见法了。你一定要对法真正有了解，真正有体证到。了解你如果只是光是理解的话，那你只是还停留在文思上面的，那你这样还没有办法真正打入骨髓啊！你真正内心的不安，一定你爱自己亲身来啉到，亲自喝到这个叫做亲证了。你要亲自去证明道法，这个一定要自己。别人没办法代替你去证悟道法，别人没办法代替你生死。你不多要，你要靠你自己吃。我吃，我不多给你代替。所以有些什么那个一些宗派会说，你来啊，我帮你加持啊，我帮你灌顶啊，我帮你消灾啊。那是一些鼓励啦，一些方便法。真正最重要，就像那个小孩子需要鼓励啊，真正到后来，你就是要回来依靠自己啊，体悟法，你跟整个法融为一体，跟整个大自然、整个法界融为一体，你就不管你到哪里，你都解脱自在。这就是《金刚经》所讲的，到那个世界就是无所住而生其心了。不管你到哪里，你都是大安心了。生死之事也完全解决了，真的是现世就能够体证到不生不死的，没有生死的。没有生死不是说我们身体这个没有坏灭这个生死而是你内心呢，你就是一个都是每一个刹那都是很安详啊，面对死亡也是生死一如啊，这样子啊。所以这些都是你要回来自一止、法一止。所以那个净土，他刚才他做那个诠释很好。让我们从方便方面，然后进入到真的实际我们内心的那个净化，这才是最重要的。贪嗔痴的止息才是真正的净土。OK， 好。老师，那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常常看到的那本《佛说阿弥陀经》，就是那本书，就是在中岛那个时期形成的。对。那本书就不是就近的解决方法了。容我实说的话，就说这是属于方便法，但我们也不要否定说。所以刚才有人下课的时候跟我提到，就是说所以有的人他一喜欢原始佛法之后他就认为说大乘非佛说就把那些丢掉我觉得我们不用这种偏见，因为它这一本经它的产生有它的时空背景的需要。你不需要这些法，但是有人需要啊。那照这么说，就是一些法师他们也是知道那个不是究竟法，为什么都弘扬？是不是我们台湾现在的？不一定知道。这样子啊？不一定。我们台湾现在的佛学程度，就是在你刚刚说的，就是在那个被骗的那种程度。我没有讲被哄被骗啦，没有用到这样的词句啦。就是说，我们对一些实相、对一些历史方面的演变流变。没有弄清楚，很多他也不是故意的，所以这个我们可以体谅，可以包容。如果你弄清这整个流变，知道说什么是究竟的话，你可以包容所有的方便法，因为它有它的那种存在的那种需要背景，它可以帮助不少众生。老师，关于这个问题我提出一点浅见。阿弥陀经可能就是一种让我们众生不要退转，一种方便。它就是一种就是一种鼓励嘛，一种鼓励，让你渐渐产生有信心这样嘛。所以它有很多的方便，可以让你慢慢的进来嘛。当你渐渐的有信心之后，然后再告诉你，就像说我们如果是小孩子的话父母亲都会不断的用各种方面的鼓励，但是你渐渐长大的时候，就像说你在国小当老师的面对国小的小孩，教育的方式
跟面对大学生的教育的方式，跟面对研究所、博士班教育方式，会不会一样？大家都很清楚不一样。幼稚园面对幼稚园的那种教育鼓励方式，但它一定是越来越成长化，都是要你独立，要你自依止。所以我们这本书前后都会贯穿大家，原始佛法佛陀都是要我们回来自依止、法依止、莫意依止。后面还有一句话：莫意依止，不要心外去求法。但是在这个成长的过程，那是很正常需要的，所以它有可以协助我们成长，可以像刚才他也讲，就是说让你不退转，不退转，事实上就是说让你渐渐的产生那一份的道心了，那一份信心了。但是那一份道心信心，就是要让你回来，因为你到极乐世界去，还是要听闻这些啦。阿弥陀佛还是跟你开示的，就是37道品啦，对不对？那37道品就是后来还是要你告诉你要其实要去体证三法印、四圣谛，要回来自依止、法依止啦。那我们现在不必等到来世，不必等到未来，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听闻原始佛法的这些，我们现在就可以实修实证。我们所有的不安，所有人的苦，都是来自于我们不了解三法印，不了解我们身心内外宇宙人生的实相，所以我们会被很多的幻象，就像刚才那个稻草人啊，会被那个幻象吓住了。所以在大乘里面有一句话，就是说：梦里明明有六趣，再来呢？对，醒后空空无大千。当你真正觉醒，当你真正透视宇宙人生的实相，你到哪里都是心安，因为你不会被那个幻象迷住了。好，来，请问。这个慈悲喜舍的这个善根发相跟这个如如不动，这里面有什么层次上的差别？善根发相跟，因为你这个看到这个，比如说比较那个低层次的东西，你看会有这一种感受，这个心便会柔软，那柔软照这个佛教的这个如如不动，心如如不动，跟这个是不是有一点层次上不一样？对，这个就是说我们，最初你要从，就像我们开车了哈，你最初学开车的时候总是笨手笨脚的，你最初那个练习慈悲喜舍、学习慈悲喜舍方面，也是都会有从有为法方面开始，但是你慢慢的熟练之后，你开车后来就会驾轻就熟，所以你到后来你就可以，我可以边开车开得很自在，也可以聊天，那个如如不动就是进入那个很成熟，但是这个它有一个成长的过程，所以失败挫折没关系。那要更具体的讲，就是说，如果是初步的那慈悲喜舍，它是在有为法、有所得、有所求的这种情况里面运转，那这样的话容易在形成为那个世间的善法，但是这很难免，我们一定要经过这些，然后才能够逐步的提升到三轮体空的慈悲喜舍。三轮体空就是你刚才所讲的那个如如不动，但是这个一定我们也会经历过一些错误嘛，一些跌跌撞撞嘛，那你才能够真正做到。因为你要真正进入三轮体空的话，那你那个我见身见一定要破除。那我见身见破除，至少它是正出果。在还没有正出果以前，我们的慈悲喜舍都还是容易落在有为法的世界里面。那你要进入到后面，那个就是我们对我们的身见，以及对无我方面要有相当的体悟，还有我们的我慢方面有相当的降服。所以那个进入三轮体空这方面的话，它就能够真正进一步的去入那个涅槃无为的世界。那涅槃无为不是说我什么都不做了，我消极悲观了，绝不是。就像你刚才所讲的那个，进入他的心是如如不动，但是他一样在跟众生广结善缘。
好。所以佛菩萨的这个慈悲为怀，就是等于是如如不动。对。而起这个心是吧？对，所以就是说无所住而生其心。那个无所住，就是说他不会被境界牵着走，不会被一些慈善的世间善法的那一种境界牵着走。啊，他能够如如不动，他无所住，但是他却预言现其，能够看因缘情况而生其心，他不会逃避，也不会连找。好，可以了哈，现在9点多了。好吧，那以后上课的时候有问题，大家可以提出来，以及下课的时候有问题也可以提出来哈。好，谢谢大家啊，谢谢大家有这个因缘。下一次再欢迎大家继续亲友同仁都欢迎，只要我们这个融入得下，我们都欢迎。谢谢大家，6点半啊，下个礼拜一见，再见。好，谢谢大家，谢谢。